会礼仪一起来分享。积木，积木好像很好玩，我也想玩积木。好东西要分享，大家一起来分享，一起分享开心多。现在我知道了，好东西要大家一起来分享。琪琪，我们一起玩吧。给你。故事书好看吗？我也想看。好东西要分享，大家一起来分享，一起分享开心多。好东西要分享，我们两个一起来看吧。甜甜圈。小朋友记住了吗？好东西要和朋友一起分享哦。How is the weather？ 啊，下雨了！正好吃午饭的时间也到了，小虎，我们现在去餐厅边吃饭边躲雨怎么样？吃饭去喽！Hello, welcome. 巧虎的衣服都湿了。外面下雨了吗？ How is the weather? It's raining. 外面在下雨呢。叔叔是在问天气呢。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It's raining. It's raining. It's raining. 太好吃了。不过外面的天气怎么样了？是阴天，不过看样子过一会儿可能还要下雨呢。既然大家在这里等天晴，就试一下我们的点心怎么样？好主意。 That's great. 点心好吃极了。现在天气怎么样了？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It's sunny. It's sunny. It's sunny. 天晴了。太好了，天晴了。接下来一起来玩天气游戏吧。这游戏很好玩的，小朋友，请你试着说一下卡片上的天气吧。Let's try it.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就这张。It's cloudy. It's cloudy. It's cloudy. 接下来轮到我了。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这张。It's rainy, it's rainy, it's rainy. 电视机前的小朋友，该你了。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How is the weather? 这张。It's sunny. How is the weather? 小朋友，请你和家里的人一起玩吧。生活习惯，擦屁股真简单。哦，出来了，嘿嘿嘿，让我擦一擦。好了，擦完屁股喽。等一下，有好
乔虎，我是卫生纸精灵。乔虎，你的屁股没有擦干净啊。怎么会呢？我刚才擦过屁股了。但没有擦干净啊，乔虎，你看你的屁股上还有便便没有擦干净呢。如果不擦干净的话，乔虎穿上裤子，裤子就会臭臭的。不要不要啊，我不要变得臭臭的，那我该怎么办呢？我教你擦屁股的方法吧。先把卫生纸准备好，然后再把卫生纸折一半，哦，接着蹲下来，擦好卫生纸，从前面往后面擦一擦，这样就行了吧。要记得刚上过厕所，你把手洗干净哦。臭臭的便便，拜拜。小手也很干净了，好舒服啊。乔虎会自己擦屁股了。乔虎，我会自己擦屁股，我擦的。开动脑筋，好吃的鸡蛋糕。来呀，快来买好吃的鸡蛋糕。哇，好香啊，我要买五个鸡蛋糕。还有我，还有我，我也要买五个。喵，好好，来，这是你的鸡蛋糕，这份是你的。谢谢。怎么只有三个？老板，我要五个鸡蛋糕。嗯，我来看看，一二三。哎呀，不好意思啊，四五，来补两个给你。嗯，没错，五个了。老板，老板，你给我的鸡蛋糕也少了。啊？你看，我要五个鸡蛋糕，可是现在只有四个。我来算算，一、二、三、四。哎呀，对不起，五。嘿，补一个给你。对了，我就是要五个。小羊和小猪开心地把鸡蛋糕带回家，可是因为鸡蛋糕实在太好吃了，他们都不想一天就把它吃完，所以啊，我来把鸡蛋糕分成两盘，一盘今天吃，一盘明天吃。嘿嘿，两份好了，一二三四五，可以分成一和四。小羊吃掉了一个鸡蛋糕，还剩下四个，然后就高高兴兴地去睡觉了。那小猪呢？啊，这要分好了，一二三，一二五，可以分成三和二。哇，小猪吃掉了三个鸡蛋糕，所以还剩下两个，可以明天吃。小羊和小猪他们做梦。爱虎小伙伴，乔虎，用这张门票可以玩一次滑滑梯哦。请给我一张。给你。好，滑滑梯喽。我也要玩。小花也给你一张。要滑喽。接下来去沙坑玩喽。哎呦哎呦哎呦，啊啊，好高啊，
小花好像会怕呢。小花年纪还很小，不会自己画画题，她会害怕，不敢画。这个时候，这个时候啊，怎么办才好？小花，你害怕吗？没关系，我陪你一起滑吧。滑下去喽！姐姐陪小花一起滑滑梯呀，谢谢你了。姐姐，谢谢你。哈哈。呀呀呀呀！喂，小虎，我带点心来了，大家一块儿来吃吧。好。吃点心前要先洗手。好。吃点心了。好好吃。我呀，最喜欢吃甜甜圈了。掉到地上就不能吃了，没办法，只好算了，来玩吧。比比，那是巧虎的，家里还有，回家就吃得到了。比比年纪还很小，甜甜圈不小心弄掉了，没吃到很难过。这个时候，这个时候啊，怎么办才好？小花，来，比比一半分你。小虎哥哥，谢谢你。小虎好体贴呀。多好吃，好好吃啊。小虎，这边，这边，比比也来呀、啊！比比，走吧。社会礼仪，相互关心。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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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来帮你擦。飞飞飞飞飞飞，飞到空中不见了。巧虎不哭喽。谢谢哥哥。我们要把圣诞树装饰得很漂亮，大家一起来加油吧。珊珊，你怎么了？为什么要哭呢？你看我的星星。破了。来，别哭了。珊珊的眼泪不见喽。谢谢巧虎。珊珊，有巧虎关心你，不要难过了。巧虎真棒，会主动关心其他小朋友了。我们一起来把星星补好。